四连败加六场不胜，中超第一土豪公开道歉，网友目对，只会喊口号。10月1日，中超联赛第24轮全面战罢，上赛季季军天津权健主场0-3惨败在了重庆队脚下，在主场输得灰头土脸。在赛后，天津权健俱乐部在官方社交媒体上做出了公开的道歉，四连败加六场不胜，中超第一土豪公开道歉，网友怒对，只会喊口号。有中超第一土豪之称的天津权健在社交媒体上表示，这一场关键的比赛，我们的表现难以让人满意，向所有支持我们的球迷们道歉。现在球队处于前所未有的低谷，但球队有决心和信心，克服一切困难完成任务。但是天津球迷似乎对这样的道歉并不是太买账，不少球迷在这则道歉声明下直接给球队这样留言，原来以为来个队拯救天津球迷了，终于不用年年看保级了，现在可倒好，俩一块添堵，不想玩就直说吧，别拿球迷涮着玩，完成吗？完成进军中甲是吗？近九轮比赛了，只进三个球，丢了17球，这不是降级队是什么？别总喊口号，有嘛用？拿出实实在在东西出来再说话。0-3，天津权健队主场惨败，这场六分之战输掉后，天津权健队的上空开始鸣响保级警报，近期踢成这样是不想玩了吗？难兄难弟，天津两支球队一起降级得了，都属于混日子的，也难怪球迷们如此愤怒，因为天津权健近来的战绩确实无法令人满意，中超和亚冠加在一起，天津权健已经四连败，连续六场不胜了，接下来客战鲁能、申花和富力更是凶多吉少，最后还要主场打国安和上港，如果不能及时止血，球队还真有重新被打回中甲的危险。